倒数5个数字，5、4、3、2、1，准备！有谁没看起来好像不是很开心？哪里？您的点歌太真实了。您在哪里？哦，边度啊？邊度去啊？係啊，佢站起來，坐起來。哦，在那里对不对？在哪里？给大家打个招呼。坐起來吧。哎呀，坐着了，坐着吧。邊度啊？对不起。哎，如果不太方便可以坐着的，没事的，我们可以坐着聊，我也可以坐着。站着。你先站着。好的，那怎么称呼您？好，我叫龚金英。哦，龚金央，龚金英，准确的找到了我这个南方人最难发的2个音，龚金英。好，应该怎么称呼您更亲切一点呢？叫龚阿姨吧。龚阿姨，龚阿姨好。您好，可以问一下您今年的年纪吗？我今年61。哦，好巧啊！因为昨天我们也有一位61的朋友，您应该是来自北京当地的吧？对。你看我这耳朵还挺好。有冇多歲啊？您是什么时候开始听我唱歌的呀？应该是在17年、18年那会儿。哦，您听到的第一首歌是大鱼。谢谢。旁边这位陪您来的是我的儿子。儿子，你们怎么称呼他呀？他叫邵维。让他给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咱们用麦克打招呼。大家好。声音太大了，震耳欲聋。邵维您好，好，那您看一下您想听哪首歌呢？漂洋过海来看你。我演唱的这首歌曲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也是非常感动的一首歌，因为是不是的确有很多人也是漂洋过海来看我？对。也从澳大利亚来的，谢谢，这是我在舞台上唱的一首歌曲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这首娃娃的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。妈妈，香港來的。会唱的跟我一起唱好吗？媽媽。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。为了这次相聚，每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。言语从来没能将我的情意表达1/1000。为了这个遗憾，我在夜里想了又想，不肯睡去。记忆它总是慢慢的累积在我心中，无法抹去。为了你的承诺，我在最绝望的时候都忍着不哭泣。一起。陌生的城市啊，熟悉的角落里，也曾彼此安慰，也曾相拥叹息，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。在漫卷风沙里，望着你远去，我竟悲伤得不能自己。我盼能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，一生和你相依。我盼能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。我真的很希望。你